啥么子啊？小个事，哎，小事，让侬追呢追呢，你追。我还拍两只追。还追，漂亮了还追吧。我现在收着面孔，啊，好了，快点快点，再来1、2。你看你那整个针脚好，随便的啦，那个剪刀手最不好，你当自家18岁了。我最不喜欢。那个是张总送给你这个诗，谢谢啊，这是我今天最大的收获，不虚此行。哎，书法家，文人墨客。七海中外挂海花园，这里就是省级市级领导干部停车的地方，是吧？对。那个楼上还有客房、旗袍室、KTV， 还不老套个唱盘里向，是一个你三来百姓从来不晓得个书稿。现在你去采橘子啊？对，这是非常地位。橘子红色，特不觉得好。第一个焖吃。不是泡泡吃。哎，金妹啊，你从非哪越南提个橘子个家？我从来不知道。一年100橘子啊？哎，满载而归。现在我把它阿冲了，冲了个，他冲的菜。橘子菜还刚吃回到屋里，也是一份年夜饭送得来着。夜去脱两天。想着夜里搿搭兰州来了脚底生风。搿个啥品嘛？金鱼藕。哦，金饭碗，年夜饭。金鱼藕，鱼藕啊，金盏鱼藕不是？那么整个金盏鱼藕不是这个了？哦，重啊，往里进去，很重很重。看看啥个牌子？金饭碗。金饭碗现在面花了红，汽车也是没电噻。不是没电，啥也讲没电。没5分钟，你翻墙开来。哎，你自个停了外头是不格数啊哈？外开是开半个钟，你搞一收费是哇？哪个想的啥么子？年夜饭宴。哎，那没牌子个啦，3无产品。3无产品是哪？放那个屁！我上来你看看，啥么子啥么子，你看看你看看。一只牌子呢，听也不听说过啊。年夜饭不能吃个，也不能听个。菌、菜来鱼、五香牛肉、鸭肝、鸭毛、鱼子、红鱼啊。啊是不识字啊？焖猪骨啊，腊八菜、黄瓜、蹄筋、蛇头、鸭蛋肉、炖羊肉、红烧鸡、玉焖大花、爆炸冷饭、爆炸热菜、金盏三盘。还有盘羊蛋浪，天冷是天天吃。哎，这花蛋是蛮了。哎，那年夜饭里放了一个盏。哎。哎，开吃4只热菜，4只冷饭，还有一盘来羊蛋浪。我觉着一人一份还最中心的2份。差不多。你觉着今年春节分得来，你年夜饭已经吃到几顿是啊？天天来吃年夜饭，这一道吃到年夜饭那个发芽的。一份年夜饭最大的特点就是2粥。侪是一般性好吃呀。没其他人讲也一般性的好吃呀。我跟你讲，一种日脚，工人啊侪养了屋里向，啥人当读书啊讲，那个吃上是一不茶子啊，烟雨飞干啊晓得。像啥没花人嘛？烟雨门豆花，你刚刚人家有只花人们没特色做的，就像一个发芽的一样。可是儿子媳妇侪养了海，非洲是不很多一代来吃，再多2人啊再养鸡，包括媳妇肚皮里个孙子。啊，得来话呢，我讲儿子，哎，我觉着那个菜单配得蛮好，烂木、黄瓜、酸溜溜甜米，两刀吃子330，还可以打开，1份不可以3吃1份。深圳的你不是闲话多得不得了嘛？门口那个白话侪认得该啊。你那不想得来香了还啥？吃上不带这个来呀。2只板子上有根洋线的，吃得挨打，那么闲话多着。吃得挨打嘛，石头一刀。那么吃第2板呢，开始讲不同闲话。第2板吃得挨打呢，开始讲English。呀，哪有说风的呀？5次哎，啥个说分嘞？讲你发色好嘛，就是发色好，可是没几个。来当说分搿只家伙。